史上竟然还有一位黑人太后。东晋简文帝司马昱先后生了五个儿子，但有四个早年死亡，还有一个被贬黜流落在外。后来司马昱为了传宗接代，一直广纳妃嫔，但却没有一个得子。这时朝中大臣向他推荐了一名相士，据说此人一看女人面貌就知道他能生什么样的孩子。结果这位相士在路过一个柴房，看到李陵容的时候，立马便说此女子定生龙子。在中国古代隋唐时期，上流社会流行豢养昆仑奴，这些都是被阿拉伯人贩卖来华的非洲人，李陵容就是其中之一，而且长相极其难看，司马昱就招他侍寝了。这位李陵容也不负众望，给司马昱生了孝武帝、会稽文孝王、濮阳长公主三个孩子。司马昱在位的时候没有给他任何封号，不过人家母凭子贵，当他的儿子孝武帝当上皇帝后，他的封号一路攀升，一直到了太皇太后这个女性最高级别的尊号。母凭子贵一直以来是后宫女子的宿命，所以说你做过哪些给你妈长脸的事儿？